所以你是叫我看这个 elbow 有没有破啦？那个 OK， 我现在在要不要开 engine 啊？不用啊，不用上 engine， 没有破。它两边它有夹住的啦，两边它有这个不会 expand 的哦，对对对拉一拉，看有没有裂痕啊。你看你拉一拉它，熬一熬多一点，你看有没有裂痕出来？我看到有一个有一个那个好像有一个 scratch 这样啊。scratch 出来了，没有穿个破去啦。没有。OK， 还有那个在那个 elbow 那边下面还有一个接着的那个头啊。不是还有一个接着的那个 rubber 的 OK， 有。有没有破那条？没有。没有破，没有跑出来。有没有破出来？等一下我看一下，你照下去。没有。你怀疑是这个什么啦？那个 rubber 的那个猴子下面还有一条 rubber 的接着的吗？有没有脱出来？没有。没有脱。没有脱没有脱我开 engine 先，好吧？可以，你的手不要放进去哦。没有，等一下啊。喜欢做这种东西。没，罩住。OK。上那边。我靠近点，我这一下看。好，我再靠点。还要拍吗？对。那自己按哪一个？什么东西？